各位好啊！今天纽约94度，明天97度。这个两件事，一件事呢就是说，我现在可以100%的确定哈，这个我的湿疹呢，由于洗海水浴啊，大概也就1个月吧，彻底好了。医生一看，啊，什么都没有了。本来说是好不了的啊，我的药前几个视频我已经给大家看了用过的药啊。如果咱们不是说卖狗皮膏药什么的啊，这个不花钱。如果条件就是你离海比较近啊，开车打一桶啊，往上浇，最好在涨潮的时候你可以电脑上可以查啊。第二个呢就是说，前2天我朋友来电话，我发过一个视频，将冰糖、洋葱、橘子放一个容器里煮开了，5到10分钟以后，去喝。他打电话说：“哎呦，Peter，你这个效果真好，我一次咳嗽了3个月的好了。”啊，外号叫老枪啊，这个人呢是上海这个射击这个冠军啊。我就觉得奇怪，我说我喝了差不多1个多星期啊，1个1次就好了呢。我说你怎么弄的？他说他放了1个钟头，洋葱头啊。好，我说你厉害。这个洋葱头呢，我大概最多也就放1/4，因为它那个沙的力量啊，就直接你咳嗽是因为你失控了，你嗓子痒失控了，不咳嗽也得咳嗽啊。那个他放了1个。我说你够狠，是吧？这个洋葱那个沙的力量啊，加上这个冰糖啊，是吧？这个橘子啊，它直接杀到你痒的地方，啊，它一下就控制住了，啊，这是2件事啊，这个跟大家说一下，啊，这个叫什么入乡随俗，是吧？入港也随俗。我原来呢只是开船啊，很多年了，我从来都不晒太阳啊。这回呢，我发现什么呢？晒太阳对身体非常好啊。这个我一看80多岁的哈，还有他们在我船上钓鱼的老外都脱了啊。那我今天跟他们讲，我也脱了，增加皮肤的抵抗力，吸收维生素 D， 是吧？我看了好几个的80多岁的这个肌肉啊，你用海水洗的话，你觉着这个。起码头发吧，我头发觉得挺软的啊。你看我这头发都挺密的，但是它掉。这1个多月啊，我就摸了摸啊，哎，好像这一天粗了很多，硬了很多了。就是说哈，我船上隔壁的80多岁，但身体啊，我让你们看一看，28岁，天天在这晒，特别壮，身体比我还好啊。这个他就在我床旁边。88岁，还有一个我的上一个视频啊，也是80多岁，天天在这看，啊，他刚穿上衣服，啊，嗨 ，OK，这也是我邻居啊，这个也脱光了上，耶、，Mike，where 他们都是天天晒啊，这个身体非常好，你看看，我不喝酒，天天喝，啊，这也是我邻居啊，这是他的船，这个，啊。所以晒太阳呢，哦，对，我忘说了，亚裔人啊，一般的到有太阳地哈，全都打着伞啊，你不用看啊，基本上，这个我在景点啊，中国游客男的女的啊，打着伞，中国人的这个亚裔人啊，以白为美，是吧？你看看现在天傍晚了啊，这个老美的这个女孩子啊，这个斯巴尼斯女孩子啊，她们都穿着3点式晒太阳，是吧？这个是一种健康的美啊。当然了，穿衣戴帽各有所好了，是吧？这个，一个民族的男人需要血性啊，这个男人强，这个国家强啊，女人强，就是3代强啊。谢谢观看吧，咱们就是说不要讨论啊，这只是我的观点啊，这个。大家各抒己见嘛，啊，各有各的看法，啊，审美观不一样。谢谢观看。